执导电影《鸡排英雄》创下破亿票房的导演叶天伦，春节档期将他推出新片《大道城》。这个故事呢，是国片少见的时空穿越手法，要重现北台湾1920年代大道城的辉煌时期。就有不少电影界人士认为，应该鼓励更多年轻的导演勇于尝试新手法，才能开拓国片的新风貌。历史到底关我屁事啊？没有历史，哪有你啊？现代大学生穿越时空，回到1920年的台北大道城，亲身经历当年蒋渭水组织台湾文化协会请愿抗争等重要的历史事件。导演叶天伦以古今交错的手法，重现历史上的辉煌年代，试图呈现国片的不同格局。这是亚洲很多的国家，电影拍电影都很冒险，就是冒险，就是冒一个险。所以我觉得穿梭时空，我觉得我也可以，好像可以挑战我自己一下，所以就把穿梭时空这个情节加在原本的计划。今天一场论坛上，与会者认为越来越多年轻导演勇于在电影创新。国片从2008年的《海角七号》重新崛起后，许多不同类型的电影在乱军中纷纷开拍。两个因素也其实是不太成立，一个是爱台湾，只要拍到爱台湾的电影就会卖座，或者拍同志片就是不太对，因为能拍那种贺岁片，每年都只有一部卖座，要不然就拍小清新，因为没有钱可以拍的很贵，所以拍小清新。新电影一步一步拍，从小成本、小制作，慢慢走向大场面、大格局，但大多锁定在本土题材。现在则越来越多年轻导演试着转换拍摄手法，也在电影中融入更多自我意识。就每个人都越来越有自己相信的东西，然后希望相信的东西可以变成大家喜欢的东西，而不是一开始就定成说我要拍个大家喜欢的东西。国片再起，燃烧电影人的斗志。虽然多数导演还是常面对资金缺乏的现实面，但还是积极在故事题材上突破，就希望开拓更多的电影新风貌。记者殷磊琪，台北报导。